今天还是接着来整电池。这节电池是索尼 D350D311专用电池，型号是 BP5DC 3.2伏550毫安时。3.2伏，它没有写是镍氢、镍铬或者铅酸，但它是3.2伏的电池。这就不太好说了，因为镍铬、镍氢电池起步都是1.2伏，而铅酸电池起步是2伏。这块电池现在是3.2伏，而且没有拆解的地方，现在目前只能把它用刀子划开。这节电池感觉是有一些漏液。直接拆解看一下这节电池的内部构造。电池有漏液，这是拆掉的电池皮、电池芯儿。目前看是2节电池串联，把后边的塑料饰板取掉。属于是胶粘，再把前面的塑料板取掉，做的是一个触点，这是一个负极。先把它身上的这些腐蚀液去掉。它为什么会是3.2伏的电池？大家可以一起来讨论一下，为什么会是一个3.2伏？是2个单体串联成一个整体。按理说应该是1.2伏，看样子像是个铬电，应该是1.2伏，串起来的话应该是2.4伏。不知道为什么索尼会标到3.2伏。是标错了吗？索尼应该不会出这种低级错误。这节电池目前不是胶，就是漏液。就是2个单体，现在来冲一下。
用一个普通充电器来充一下，看能不能把它充起来。如果要是能充到1.5伏的话，那应该是2节镍铬电池1.2伏的。目前打底电压是1伏，测量一下，测量应该是没有电压的。没有电压。先充上1-2小时试一下。